有一种说法吧，中国就是处长治国呀。你别看国务院各个部委啊，很多人级别很高，真正管理这个国家的都是处长。这些处长啊，他一个是对各种政策法规非常熟悉，另外一个方面，这些关系是千丝万缕的。为什么在中国形成了这么一个独特的景观，把政府官员到企业去就职，搞政府关系呢？说白了，不就是一种潜在的利益输送吗？或者是利用他过去的权利，或者是利用他手上的关系。你要是没有这层关系，说实在的，你找政府部门的人，你连电话你都不知道，你怎么找啊？这些人去了这些企业，他们所谓的搞公关，就是为了应对政府部门本身的监管政策的变化，以及帮助他们处理跟政府之间的关系。在中国，这些互联网企业，政府的监管政策都比较滞后，很多都处于灰色地带，尤其需要跟政府处理好关系。所以你看到了吗？就是双方在利益结盟的情况下，就形成了这样一种特殊的政府关系的这么一个生态啊。